你的生意赖来放大，数位企业学堂教你用赖做生意，教你用赖找客人，教你更多赖的广告知识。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主持人 Steven。台湾的医疗产业最广为人知的是人人都负担得起的就诊环境，能做到这样的成果，医疗分级扮演了非常重要的角色，也就是小病到社区诊所，大病到大医院，让我们日常医疗服务以及卫教工作都交给了基层诊所。很开心的，我们今天邀请到了在台北市内湖区的家医科新民诊所，来跟我们分享在扮演基层诊所当中是什么样的考量，以及决定导入更多的数位化服务，借此协助民众只要一指就能搞定线上预约挂号的服务，以及提升看诊的服务效率，还有行政流程，让民众更加信赖这个医疗院所。欢迎新民诊所院长谢天仁医师以及 LINE 的技术伙伴 Alipin 祥平互动 Iris， 欢迎两位。Hello， 谢医师您好。对我来说，社区型的基层诊所，尤其是家医科，更是每个家庭的健康守护神。而作为这关键角色，你觉得要留意哪些关键环节，才能取得在地居民的信赖，并且真正的深耕社区，被居民所接纳呢？各位观看 LINE 数位起点学堂的朋友们，我是谢天仁医师，大家健康，大家好。身为一个在社区深耕多年的年轻医师，我同意 Steven 所说，信赖是医病关系最重要的一环。但是信赖该怎么建立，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方式。我认为每一次看诊都像是老派的约会方式，是医病互相窥探彼此的诚意，打量彼此的本事，同时也是新关系建立的开始。老派约会之必要这么说，带我出门，用老派的方式约我，在我拒绝你2次之后，第3次会点头。病患会出考题，考验医师的耐心，考验医师的专业。但要是医师没有亲友介绍，这个过程会是加倍的艰辛。我很感激，在刚进入这个社区的时候，有前一任院长许医师的介绍，带领我认识社区的阿公阿嬷，并在一次次的看诊过程当中，逐渐赢取在地居民的信任。不过，真的让我感受到被社区接纳，是在我接任新民诊所负责医师的1年后。那时看诊时间已经固定下来，也有些忠实的老病患。在某一次夜诊快要关门的时候，医护人员都在收拾东西准备回家，突然听到外面有人大喊：“医师在不在？有人要生啦！”我跟护理师一跑出去，真的看到有一位高壮的先生抱着孕妇站在门外。我们本来还想解释，我们是家医科，不是妇产科哎。不过看到小宝宝的头已经探出来一半，就赶快7手8脚把孕妇一起抱进诊间，一边通知救护车，一边帮孕妇稳定生命真相，准备接生。整个过程非常紧凑，救护车的声音才听到，小宝宝就已经平安出生了。从那天之后，好一阵子，我走在社区的路上，都会被巷口的阿姨大喊 "Q 给那医生"。也就是从那时候起，我感受到作为一个社区家庭医师，被病人信赖的幸福感。开头我们提到，家医科是每个家庭的健康守护神，而在谢医师的回馈，我们就可以知道，取得问诊者的信赖，其实是从了解就诊需求以及就诊过程的体验，都是非常重要的。但在这边想进一步的询问谢医师，是什么原因决定开始导入数位化服务，作为诊所经营的一环呢？现在回头来看，我们当然是在做诊所的数位化和转型。不过，其实我们在做一些诊所运作模式的调整，并没有意识到这就是所谓的数位化。就像 Steven 刚刚提到，作为一个医疗照顾者，我们非常重视病患的想法，但病患的想法从来都不是一成不变的，有时候甚至病患自己也没有意识到自己需求的转变。最近一次我们感受到病患需求大幅度的转变，是来自于我们帮病患大量施打新冠疫苗的时候。为了要加速社区施打的普及率，我们一个诊可以施打120个人次，听起来很棒。但其实，在诊所施打疫苗的现场，许多人是兴冲冲的来，却气冲冲的离开。原因是因为医护人员已经忙到没有耐心回答现场或者电话中重复出现的医疗问题。可以帮我预约疫苗吗？要怎么预约呢？今天有没有残疾啊？什么时候轮到我？病患本来不带情绪的问句，在没了耐心的医护人员耳中，每一句都听起来非常的刺耳，
也就是因为这样，我们开始意识到，我们现有的运作模式再不改变，我们绝对无法提供给我们诊所患者良好的就医体验。于是，我们被时代的浪潮加速推向了数位化的转型之路。在这2年环境改变当中，不仅加速一般大众对于数位化工具的接受度，也推着许多诊所要迈向数位化之路。据我了解，新民诊所其实在这之前就有经营 LINE 官方账号。想问谢医师，当时为何会想要使用 LINE 官方账号呢？就我们的观点来看，民众普遍愿意尝试新事物，但又不希望跟过往的经验完全不同。尤其许多老人家有自己的习惯和家人朋友沟通的模式。换句话说，我们之所以会选择 LINE 官方账号，其实不难想象。台湾有什么社群媒体比 LINE 的渗透率还要广的呢？台湾2300多万网络人口当中，有2100万人使用 LINE 当作即时资讯平台。LINE 官方账号有很棒的利基点，需求者们完全不需要再去适应新的 App， 学习新的操作模式。诊所也不需要花额外的沟通去进行再教育，病患只要继续使用 LINE， 他们就可以很容易的获得诊所的即时资讯，像是开诊时间啦、诊疗项目啦、挂号须知等等。病患放心，诊所也会开心。那最常使用哪些官方账号功能，或是否有使用什么工具模组来和我们的好友进行沟通呢？ Steven 提到官方账号和模组非常刚好，我们就是使用 LINE 官方账号和详评的模组来试图解决诊所即时资讯回复和日常健康管理2大需求。怎么说呢？我们诊所在回应新病患当下提出的医疗需求时，我们会使用 LINE 官方账号的1对1聊天和关键字自动回复来提供即时资讯，试图让来问诊的人感受到温暖又有人味的回答，并在同时减轻医疗人员的负担。至于老病患的日常健康管理，我们则依赖详评开发的模组来提供病患线上预约挂号以及个案管理的讯息排程。这2者一新一旧，一内一外，完整的满足了病患对我们诊所的期待。刚刚听到谢医师说，新民也有做官方账号线上预约挂号服务。我好奇就诊者是如何透过官方账号的操作流程完成预约？而且我相信有许多慢性病者，他们是需要定期回诊的情况，我们该如何做到提醒他们回诊，并且提升我们的医疗品质呢？ Steven 说的，简单来讲，可以分成3个阶段。阶段1，绑定资料。病患初次进入诊所的 LINE 官方账号，只要按下挂号的按钮，就会收到通知，要求填写手机号码。手机号码填写完毕，收到认证码，就只剩下个人基本资料的填写。各资填写完毕，绑定就大功告成。连接使用者的 LINE 账号以及诊所的病历系统，就这么简单。阶段2，进行标签分类。绑定之后，医护人员就可以在后台根据我们对民众健康状况的了解，为他们贴上个人化的标签。这样的标签主要是医疗取向。举例来说，我们会把民众粗略分为急性病患、慢性病患。慢性病患又会再细分为各种不同的慢性病，高血压、糖尿病、肾脏病等等。当我们将民众贴上健康相关的标签之后，我们就可以很清楚地知道哪些民众是属于需要额外照顾的族群。阶段3，个案管理的主动讯息排程。承接着利用标签做分类，我们根据病患的个人化需求来做个案管理。以长期使用处方签领药的慢性病患来说，以往这些病患所有的领药提醒，我们靠的是电话，靠的是简讯、口头或纸本通知。要是没人提醒，有些病患甚至好几个礼拜都没有服药，才发现原来就已经没药了。但要是我们诊所主动开始以自动排程的 LINE 讯息通知病患领药以后，医护人员不但省下一个一个通知病患的时间成本，我们更发现病患规则领药的比例也变高了。适当的工具会让病患更关心自己的健康。我们发现，原来这就是诊所数位化的价值。哇，数位化这件事情真的蛮重要的。听起来详评的模组功能非常全面，从就诊前到就诊后都有帮助到院所。
而在我的经验当中，单纯预约并不能完全解决医疗产业的需求，而整合病历系统的预约工具，我想才是真正做到刚刚谢医师所陈述的情境。那么接下来，我想请教祥平的 Iris， 从系统服务商的角度观察新民诊所所使用的官方账号，结合模组运用之后，有带来哪些实际的好处？大家好，我是祥平互动的 Iris， 很谢谢谢院长能将实际的运用和大家分享。但在我们系统服务商的角度来说，起初呢，我们在开发模组时，最希望可以改善诊所的营运流程，并解决诊所时常遇到的困难。所以呢，我们也收集许多诊所的反馈，然后来建制。接下来呢，我会分为2个面向，也会说明每项对于诊所及病患带来的好处。那第一个面向呢，就是基本建制，包含了基本资讯及图文选单。那第2个面向呢，则是模组的导入，包含系统挂号、预约提醒、评价管理及个案追踪。那我先从第1个面向来和大家说明，因为在辅导诊所的过程中，会发现自从诊所建立 LINE 官方账号之后呢，诊所大部分都很担心会变得人力非常的吃紧。且因现场若为忙碌的话，就没有办法及时性的去给予我们病患回复。所以呢，透过将病患重复询问的问题、诊疗项目及卫教资讯等内容建构为完整的图文选单，让病患加入时，他们就可以直接自行观看。这项对于诊所的好处为，重复被问到的问题或者正在推广的事情，就能快速的让病患自行点选了解。举个例子来说，像新民诊所来说，诊所最常被问到的问题就是卫教跟看诊的流程，那我们直接将它建构成为选单，当病患离开诊所的时候，协助他点开，让病患在官方账号上就可以找到相关的资讯，也让诊所大幅的降低重复回答相同问题的人力，也让我们医护人员更能妥善运用好的时间来服务更需要的患者。那针对有从事自费相关疗程的诊所来说，也可以将诊所的疗程项目快速的建立在我们选单上面，不仅可以让我们病患快速的了解我们诊所可以提供他的服务的范围，然后并且可以针对疗程直接线上进行更深入的咨询。那对于病患来说呢，就是在加入诊所账号后，可以先透过我们的图文选单的内容初步了解诊所可以提供的服务项目，就不会加入之后还不知道自己到底该问什么问题。那 Iris 想询问，刚刚除了提到官方账号图文选单的便民之外，结合模组之后，还有什么对于诊所或是一般民众使用上的好处呢？以模组导入来说呢，最大的特点呢，就是我们打通诊所端病历系统的资讯流，那依照我们的看诊流程，打造一系列的自动化的服务。待会呢，我会分成看诊前和看诊后的追踪。那首先以看诊前来说，诊所最常遇到的问题就是一开诊，不论是电话或是现场，病患都是蜂拥而至，不断的涌入。那像是急着挂号的人，或询问预约时间等琐碎的事情，这不仅让前台的人员忙不过来，然后甚至会产生部分的抱怨。但经深入了解之后我们就发现说会造成这样的问题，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诊所开诊的时间有限，那病患呢通常都只能透过这段时间来联系诊所。那借此呢，我们就透过 LINE 的线上挂号、挂号查询、约诊提醒等功能，让病患在诊所营业时间之外都能自己去自行操作。那对于诊所的好处来说，减少人力在琐碎的事情上面，将心力可以放到现场的事务做处理。那对于病患的好处来说呢，就是在自己的方便的时间，随时可以挂号及查询这些事情。那接下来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在看诊后呢，那诊所最常遇到的问题，就像是病患的真实回馈收集及疗程的追踪。针对病患回馈的部分，往往诊所的好，民众都不会主动分享，所以呢，我们透过评价管理自动化的讯息，在病患看完诊后，主动发送给病患，提供及时的关怀，且能透过讯息将诊所的好让病患快速的分享成网络的评价，那创造更好的口碑。那对诊所的好处来说呢，就诊所的好终于能被大家看到了，然后且诊所容易被其他附近的居民可以搜寻到，那也可以带动旁边的人赶快前往来这边看诊。像新民诊所呢，在短短4个月内的评价就增加了400多则，也是以往的10倍。不仅来的病患变多了，大家对于诊所信任度也增加了。
那最后呢，就是方才谢医师有提到的，慢签追踪啊、术后关怀的部分。那以往这个部分呢，诊所端这边都是仰赖我们的人力致电话给病患去做定期的提醒，但常常会因为病患现在的人比较不会常接听到电话，然后或者说忘了联系的问题，让病患忘了回诊，或是忘了自己所需要注意的事项。那我们就透过了个案追踪模组，诊所自行设定好每一项流程的关心模组，并在看完诊后直接将模组放置在追踪区。那未来所需要的阶段提醒，就能用自动化的方式发送，让诊所透过病患的回复讯息，快速分辨哪一些病患是需要及时的关心，以加快我们诊所处理事情的一个速度。那像新民诊所呢，就是属于家医科，就需要提醒很多慢性病及定期检查的患者。每个月他们就借此呢发出了大概2000多则自动化讯息。其实换而言之，这就是诊所省下来的人力的时间。那对于病患的好处呢，我们就可以告别以往纸本的提醒，然后怕这些弄不见，然后或是口头告知，如果我在忙的时候我忘记了，然后还可以有时间呢，我在想到的时候我就可以看一下，自己所需要了解的部分。那另外呢，也想跟大家补充说明，其实申请使用模组这个功能很简单，只要在外挂模组市集搜寻诊所营运管理工具，就可以找到我们喽。感谢艾瑞斯的分享。听起来诊所营运模组对于业者以及要看诊的人都非常便利，无论是哪个专科科别，有在观看影片的医疗单位，都可以在外挂模组市集找到他们哦。那我接下来想问问谢医师，你们有使用 LINE 的成效型广告，在这里我们简称为 LAB 广告，而透过在这个 LINE 里面独特的广告机制来推广医疗院所服务，当初为什么会想要呢？而又带来哪些成效啊？我们为什么会想用哈？身为一家医科诊所，虽然我们是广告操作的门外汉，不过医疗是我们的专业，我们下意识就会倾听病患的需求。在我们提供病患视讯看诊的时候，我们常常会听到新病患这么说：我在这边住了这么久，怎么现在才发现这边有一家这么好的诊所？早知道诊所在这里，我慢性病就不用大老远跑去医院排队啦。这个时候我们才发现，原来我们开业那么多年，还有这么多住在附近有医疗需求的民众是我们不曾接触到的。也就是这个原因，刺激了我们诊所开始使用 LAB 来推进诊所的广告推广，看看能不能够引导我们附近的居民，在他们有需要的时候进到我们诊所，让我们提供他们在地及时的医疗服务。虽然 LAB 是近期才开始投放，但我们发现 LAB 投放之后成效确实蛮好的哦。我们是怎么做的？因为医疗服务的特殊性，我们试图让诊所的广告相对单纯而且低调，来和大家沟通诊所的服务。我们发现这个简单的广告不只带了有许多医疗需求的民众来到我们诊所，而且所花的成本相对比较低。使用 LAB 加好友广告，我们在1个月之内，大概就有300多位的朋友因为这个广告加入诊所的官方账号。成本低，成效大，愿所有的需求都能被看见。哇，那听起来不错哎。那整体 LAB 广告操作下来，觉得有帮助诊所最大部分是什么啊？我觉得 LAB 给诊所最大的帮助是让更多在地的居民知道我们诊所。我们都听过新生人猪狼后，诊所的医疗量能有极限，但我们并不奢求能够无时无刻照顾所有在地的居民，这不切实际。但我们希望的是，让越多的人知道诊所，我们就越能够在民众有需求的时候提供服务。我们在新民诊所的 LINE 官方账号投注了许多心力，在上面可以挂号，可以医疗咨询。LAB 让更多的人加入诊所的官方账号，就等同于把虚拟的新民诊所直接带到了问诊者面前。简单一个步骤，就促进了医疗的可近性，拉近了医病的距离。这是我们觉得还蛮自豪的地方。从新民诊所如何运用官方账号搭配模组，让医疗服务更加完善到位。LAB 广告找到更多有需求的人。那未来在官方账号或是LAB广告操作，有想尝试哪些更多的事情呢？虽然我们诊所官方账号的功能还算丰富，但有2件事情是我们下一个阶段想要完善的。第一件，我们想让线上卫教更全面。针对慢性病患者的饮食、用药、
运动或者不同疾病说明的卫教，我们想用短影片的方式拍摄多面向的内容，并透过群发讯息来发送。运用短影片主要是希望能够更快速地传递沟通的重点，也能够带给好友们健康方面的新知。第二件，提供一站式疫苗预约。从家庭医学的角度看来，疫苗施打在健康促进上非常重要。若我们能够在官方账号中提供类似现行的线上购物车流程，把病患预定疫苗、诊所保留疫苗、线上金流预付定金、病患预约施打时间这4项通通整合在一起，这样的完整服务不仅让民众出门前就能够预定好专属的疫苗，同时也能降低疫苗弃打的浪费。如果成真，那我们就可以说科技始终来自于人性了。我也觉得数位化工具导入，我们其实协助到的不只是医疗院所，更协助到民众去了解他自身健康状况。而跳脱工具本身，是不是也可以请谢医师分享社区诊所数位化要如何长期走下去呢？关于社区诊所数位化，我想要强调的是，我们社区诊所一直想的是要怎么提供给病患更良好的医疗服务。数位化只是在这个时代所表现出来的样貌。我们期许自己，希望在数位化的过程当中，我们还是能够时时反省自己有没有提供给患者全人、全家、全程的照顾。全人不只照顾我们民众的身体，同时也提供心灵上的满足。全家从需求者往外扩张，希望也能够照顾和他亲近的家人。全程就像我们一开始所说的小故事，我们参与了小宝宝的出生，我们也希望能够在民众健康而有尊严的老去尽一份心。以上，我们大家一起努力。谢谢新民诊所谢医师，还有祥平的 Iris， 谢谢2位和我们分享如何使用官方账号串接模组，让民众使用更加便利，甚至透过 Lab 广告去推广服务，也找到更多有需求的人。透过社区诊所数位化，打造了良好的医疗体验。让我们来回顾一下今天课程的重点整理。提醒大家，下周持续锁定数位起点学堂，每周带给你数位新知识。记得扫描 QR Code， 加入赖上家报的官方账号，以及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开启小铃铛。下周再见！听完今天课程，有没有得到什么启发呢？欢迎填写问卷告诉我们哦。